准备好没有？嗯。咏鹅。咏鹅，七仙不信鹅，白毛浮绿水，你红掌不轻功。要每个字都读清楚，不能只顾快。悯农。悯农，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粒粒什么？说话说到那舌头都转不过来了。我要你读那么快吗？春晓。春晓木工人，春梅不学晓，枝头门庭。凉风吹林花，豆子多少？草。草，林里生草，有人一枯荣，有何草不尽？冬说春风吹又生。登鹳雀楼。登鹳雀楼，还是山尽黄河入海流。有天如故，更胜云层。慢一点，我都听不清楚了。还文调。静夜思，认真一点。静夜思，床前月光无字地上霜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是故乡。春夜喜雨，春夜喜雨，好自节，荡秋两怕生，北风斜月，入杏无声。江雪，江雪，恰恰凉一点，不知眼中面，不知我说我听过，留下痕长雪。坐下来。到我的吗？哦，没完。刘子吟，刘子吟，长梦娇。什么时候出现？遥指丝上鹰，痴情蜜蜜逢，意恐迟归。谁是小溪，帽子三尺灰。杨柳，杨柳，碧玉妆成一树高，万条垂下绿丝绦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，二月春风似剪刀。我让你跳了吗？过来坐着。哦。行人者不遇。行人者不遇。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，只差此生中学生不知处。出塞，出塞，千鸟飞，出塞，秦时明，一汉子官，问长子如未完，但是龙城发将在，我叫五马渡西山。江上渔者。妈妈，我这么快都没读出，都没读错。读得快就读不清楚了，背不清楚了。啊、江上渔者，江上渔者，江上来来人，江边鲈鱼美，君看也走出梦风波里。凉州词，凉州词，黄鸡冠，黄河远上白鸡，一片之子，一片孤城万仞山，江底何惧岳阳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池上，池上，小水小艇，扣在白叶回，不解长中计，浮萍道开。好，这是你这一学期小班。学的所有的诗词，然后我再考你，我自己教你的那首《望庐山瀑布》。望庐山瀑布，日照香炉生紫烟，遥看瀑布挂前川，飞流直下三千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。郑王伦，郑王伦，唐李白，李白乘舟将欲行。桃花潭水深。嗯，李白乘舟将欲行到什么？你不要作声。忽闻岸上踏歌声，桃花潭水深千尺，疑是银河。桃花潭水深千尺到什么？疑是不解唐宋。不及汪伦送破涕。哥哥提醒的不算，再来一遍。郑汪伦。咩？郑汪伦，唐李白，李白乘舟将欲行。忽闻岸上踏歌声，桃花潭水深千尺。不及汪伦送我情。干干干干。泊船瓜洲，记得吗？泊船瓜干。哎呀。泊船瓜洲一水间。是泊船瓜洲吗？泊船瓜洲是诗的名字。京。京口瓜洲一水间。坐下。花潭水三千。你又背到郑汪伦去了。京口瓜洲一水间。京口瓜洲一水间。桃花。中。中山只隔重重山。春。春风秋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好，道哥哥。为什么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重新。我不要。不要什么？现在到你闭嘴了。道哥哥，背。清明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
借问酒家何处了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江雪。江雪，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屋中说一梦，独叫寒江雪。直上。直上，小娃脱小裤，偷揣拔言回。能快一点吗？不解长中地浮萍一道开。寻隐者不遇。寻隐者无意，松下问童子。言思成趣。言生不知处。只在纸上中，言虽不知处。再来一遍，寻隐者不遇。寻隐者无意，松下问童子。言思采药去。只在紫山中，人生不知处。望庐山瀑布，日上江无双紫烟。遥看瀑布挂前川，飞流直下三千尺。疑是银河落九天。咏柳，碧玉妆成一树高。万条垒下一丝绦，不知今夜谁裁出。这里春风似剪刀。登鹳雀楼。万径人关，日夜相近。黄河入海犹记九千里，暮更上一层楼。咏鹅。咏鹅，曲项向天歌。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春晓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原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草绿阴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烟火烧不尽，春又春又分。鹿斋，迟暮。鹿斋，迟暮有中线。那个是游子吟，你看你老是搞不清楚诗的名字。那你叫我来。鹿斋，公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赶紧入深营，复照青苔上。今夜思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出塞，我要这里跳郑祥辉。秦时明月汉时关，万里长征人未完，战死龙城。飞将在，五角胡马度阴山。春夜喜雨，好雨知时节。当春乃发生，随风解露夜，仍信无声。游子吟，迟暮手中线。游子身上衣，临行密密缝。一口词词归一首吟，更早知道的天生归。江上渔者，江上往来人，但奈如伊尾。屋中说密梦。但爱如鱼美。今看离界舟。出没翁本。郑汪伦。绿白城中将欲行。忽闻岸上踏歌声，桃花潭水三千尺。不及汪伦收我骑。